我终于找到比野生菌更狠的地方。我家没了。昨天闺蜜要去参加一个新年 cosplay， 嫌自己的嘴唇画的不够黑。你 cos 的啥呀？放完的泡泡上啊。我看着她家有块黑粉就给涂上了，可我涂完的时候才发现这是浓缩菌粉。哎！这比吃蘑菇的效果来得更快。我恍惚中看见闺蜜钻进冰箱上了个厕所，然后飞进锅里给自己加热，而我拨着桌子来了个托马斯动作。可当蘑菇的事下去之后才知道，这不是假的。这冰箱又漏水了，这不是水。换完冰箱，他妈回来了。小孩子把咱弄。今天跟闺蜜同事出差，我们刷老板的卡订了个老板和经理上次出差住的豪华套房，大床房。老板和经理这。第二天一个喷嚏就给我打醒了，鼻子塞的是一晚上没睡好，眼角也开始红痒了。我一看空调开到17度，被子还全让他抢了。这环境一换，再加上吹了一晚上的空调，不光感冒了，鼻炎也爆发了，连着打了10次喷嚏。哎呀，你倒在我脸上了！见客户之前，我特意把口罩戴上了，但也没跟我说是在餐厅见客户。这是个气氛啊！回到酒店，老板打来了电话，说客户见了个冲他喷毛的傻鸟。同事说他有带复方木芙蓉涂鼻软膏，放心用就行。我心想晚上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，结果这个给你，枕头给我。第二天我去见客户的时候，客户看了我一眼就走了。为啥呀？对呀，会好。那天我在路边拍摄的时候，突然有个人过来说想邀请我当模特。我说我200万粉丝的网红，这点小活我出20万，非常乐意的。我去面试的时候，他说我的颜值非常过关，就是个儿还差那么一点。于是为了20万，为了我的模特梦，我开始每天跳高拉伸。一段时间后，172的我终于呼吸到了175的空气。最终面试通过，一份合同摆在了我面前，押金1万，工作满1个月立刻就给20万。接着经纪人就带我去了商场，我说我懂，当模特肯定得置办一身大牌。他说不是，说我在这儿上班。合同里也没写是橱窗模特。换个姿势。前2天我骑电动车接客户的时候，给客户摔狗脸，老板让我深刻的检讨一下，我是真的打心底里觉得很对不起。我的电动车。主要我电动车多容易下岗，这严重影响我上班通勤了。你就是腿着来也不用下午3点打上班卡吧？我以为我一顿卖惨，老板会送我一辆电动车，结果他说租个近点的房子吧。啊，可我扣完迟到的工资只够押1不够付3了。我看老板家离公司也挺近的，要不我委屈一下。我今晚要去老板家住。我给你买个电动车。好的。电动汽车。简称电动车，别看一字之差，靠近 LY 自动解锁商店，省得慌里慌张找钥匙，还不怕迟到。就你开这个车？我开这车接客户，90度开门，劳斯级上车体验，前排放倒5平米空间，客户躺着就到公司了。那我也不能再犹豫了，998零首付，包办落地无套路，让员工效率，让客户满意，让老板付钱。哎，哎呦，我还没上车呢。我不能再耽误你了，车我开了，我也开了，你太适合当个销售了。老板，高质量的男士汽车送我7成吗？昨天上班路上，我突然被2个戴墨镜的黑人拦了下来。他说他们是明星公司的星探，我说好的。细开。他们说知道我是网红，觉得我形象气质都不错，可以包装我做明星、拍电影，享受一线资源，指定能让你当明星啊！我说我3.5的工资经不起这么被骗，实在不行把我电动车电瓶掏给你们，让我走吧。要啥自行车？他们说不要我电瓶，留个联系方式就行。然后我刚到公司就收到了他们转来的3万块钱。又迟到了啊！1秒发我10个月的工资，绝对没有骗子会这么干。我说我现在打车去他们公司看看，但我刚出公司门，就有辆商务车停在我面前。他们对我进行专业包装面试的时候，我在心里已经排练好了明年戛纳的获奖感言。
天在家等通告的时候，我想先去告别我曾经的老板，毕竟我已经2周没去上班。我还特意把公司后期电脑上的搞笑视频一键全删。删了。毕竟火了以后被挖出来会非常难看。可直到我去老板办公室，他让我看他电脑上的美女荷官。网红女神苏萌亲情推荐上线。你在发光和发热之间选择了发牌呀、人没事千万别穿渔网坐地铁。清明假期，我跟闺蜜参加了一个 cos 漫展的活动。过地铁安检的时候，她让我帮她拿着箱子，她去上个厕所。可她刚走，我就被保安拦了下来。我问她是不是闺蜜行李箱里的 cos 道具属于违禁品，她说不是，只是提醒我要携带好随身物品。我看着地上的一滩服化道，确实属于一般人理解不了的类型。旁边帮我捡东西的路人也是一捡一个不吱声。谢谢。因为行李箱报废了，塞不回去，我手捧着这些东西又怕社死，于是我就戴上了她行李箱里的一个紫色口罩，把剩下的东西都塞进了渔网里。可上完厕所回来的闺蜜直接愣在了原地。你干啥呢？把这玩意拿出来干啥呀？她让我赶紧把口罩从嘴上摘下来。她说这是穿的，不是戴的。我说为啥不是戴的？她说她要 cos 的是泳池派对里的凯瑟琳。好戏开场了。哎呀，快点的吧你！千万不要跟老板谈恋爱。老公吃糖。有什么情况？去，给我买个包。我就知道。我买。喝你的糖。你买。你生日？挺有心思。是前女友生日。82开头。谁他妈死老板过生日，太激动了，疼死我了！我的生日。你送老板啥？我才不送！钱包还是腰带呢？他越来越成熟了。今天都加班啊！家父生日，你们掺和什么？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我都想死你了。老板对我真客气。老板生日快乐！老板生日快乐！老板生日快乐！这不公司的吗？跟屁虫！我才是苏萌来了。老板，生日快乐！别期待了，就我一个。你是第4个。对。呸！小伙。老公。死的氛围真好啊！这得花我多少钱啊？还偷老板家钥匙。说加班吗？靠！早饭。喂，你咋不去动物园当猩猩？就在想，你知道什么是细节吗？又来了，姐。是不是太热了？我给你吹吹。我妈我都没有这么伺候过，你给我说了不要带早饭到公司。啥呀？这样。强身健体。我不想爬。完了。来了，快看看你的好运。真狗啊！我腿还在桌子上呢。他为什么要在会议室晒腊肉？怎么还有客户啊？真是我精彩的周杰伦，精彩绝伦呐！现在拿下这个不合适啊。哎，苏萌，把你的会议提要讲一下。我花了1个小时，这玩意儿我讲个屁呀！讲一下。我记太多了，先找找。今天我在公司打印文件的时候没注意多按了2个0，结果用光了公司的 A4 纸。一般来说是可以反过来接着用的，但我打印的是我的简历。主要是我想找到新工作再离职，为了不浪费简历，我就多投了几个公司。可我坐公交车去面试的时候，前面大哥突然开了一下窗户。既然公交车上的人都认识了我，那我也不能显得这么没素质。我当时就下了车，然后去捡沿途掉落的纸。
因为面试不是很顺利，我第2天上班特意买了2大包纸放回公司，可老板说不用了，2包纸没多少钱，过会儿还得赔我 N+1呢。我说这是什么意思？老板说他一早接了几10个电话，都是别的公司人士来做我背调的。有投简历别写我手机号啊！别看了啊！说什么意思？确实，发传单找工作是真效率啊。前2天我换灯泡，从椅子上摔了下来。为了保住灯泡，我想着让屁股着地，可灯泡保住了，但我屁股正好摔在了旁边的等机上。我极力想站起来，但是刚才粘灯的胶我好像塞在了屁头里，高速运转的机械直击我的肠胃，给出了让我吐的原理。我一边学龙叫，一边给朋友打电话：“喂，救我！你喝多了吧你？他们来救我的时候，我已经烟没力了，我只感觉浑身都是麻的，牙好像都崩碎了。3、2、1，走！我是感觉有什么东西流到了脚底，他们也不敢怠慢，就把我送去了急诊。我跟你说，当时那个真的，他没事，他真没事。朋友一拍脑门，说要不要回去看看斗机上有没有撕下来的屁股碎片，帮我收集收集。大夫说不用，我屁股没问题。谈什么？他这不吃饭了吗？哎。天塌了！参加活动突然来月经，着急借了个卫生巾，结果是个暖宝宝。量太大实在是遭不住，我一狠心就给暖宝宝用上了。刚开始还暖乎乎的，但我也就挺了3分钟。我赶紧躲到厕所给闺蜜发消息，让她速速给我送几条安睡裤，给我兜住。你搁这过夜呀？少打一个字造成了这么严重的错误，活动马上开始了，我让闺蜜抓紧去给我买，我就把能穿的裤子全都给套上了。闺蜜买回来以后，我去厕所光脱裤子就花了10几分钟，可换完之后天又塌了。暖宝宝漏了，人倒霉了，喝碗鸡汤都能有根鸡毛塞牙。关键我给外卖商家打电话，他先急了。我们店里没有鸡毛啊，一定是你自己放进去的了。换成别人可能就忍气吞声了，可我大小是个网红啊，你速速送不至于。我心想你就笑吧，过会儿你就笑不出来了。我端着鸡汤打车就奔他店铺去了。不得不说，他一外卖店卫生还是挺干净的。我问他这是不是鸡毛，他说是。我说这就是做鸡汤的时候掉进去的。不是呀，我们店里根本就没有鸡啊。那你咋做鸡汤？啊？有鸡吗？所以鸡毛哪来的？果然低血糖发作才是最大的社死现场。昨天在商场试衣服，推头系了个鞋带，我一起身，我的求生欲告诉我，除了保住面子，还得摄入点糖分才行。可是柜台有盘糖，我爬过去端起来就降了进去。哎，这不能吃啊！我说多少钱我给你，我实在是这张脑丸儿。我刚跑了没2步，感觉腿软又要晕过去。恍惚中确定一男的手里拿着珍宝珠的酸条，我耗尽最后一次力气抓住他的手臂，求求给你都给你，别死这儿啊！我当时就被裹满酸粉的酸条刺激到了，像是好几种水果的酸甜炸在了嘴巴里，当时就来了个原地起立。经历这次我也长了教训，以后出门得随身带点甜品。于是我就把5颜6色的珍宝珠做成了时尚单品，经典款的酸条放在发卡，脖子上直接缠上1米。珍宝珠酸条版的多巴胺穿搭，造型随意，还挺有嚼劲。熬夜之后的打工人能有多离谱？再熬夜看球都别干了。是啊，大哥看了。晚上一起看球。我对足球不感兴趣。然后我跟同事商量，集资买了个2手电视，说是送给主管的生日礼物，这样就能在公司一起看球了。来，1人1瓶白云山风油精，今晚加班谁也不许走啊！你还挺配。好了，这下大家都睁大眼睛开始工作了。我说这事还有转机，朋友刚寄来一箱特产，中午正好给大家做个汤补补。我特意给主管留了一碗大的。姐，
真闲。把大家哄开心，我就去修二手电视了。可晚上回来看球的时候，全公司就剩我自己了。我给主管打过去，是个医生接的，让我把中午给大家吃的东西带过去化验吧。啊！你家哪的来着？云南的呀，怒江的，咋的了？对上了。人没事千万别乱用偏方。前段时间我去闺蜜家换她的拖鞋穿了一下，结果第2天我的脚趾甲就不舒服了。因为明天见客户要穿高跟鞋，同事说他们老家有个偏方可以试一下。怎么样？保证管用。如果明天这样见客户，不把我脚砍了。同事说帮我再雕刻一下，争取能把鞋子穿下。完美。于是第2天我左脚穿38，右脚48去接待客户。可刚进公司，我一个脚滑，当时就给客户吓傻了，捂着嘴逃进老板办公室就开始告状了。同事给我找了个盆，让我赶紧洗一下。老板出来看到我的脚如此壮观，也不敢说啥。我洗完去给客户道歉的时候，高情商的老板洗了一盆水果就端进来了。可这个盆我怎么越看越熟悉啊？强，你好，四头你来了吗？折指甲。我就想的是谁在我工位上放了个穿着内裤的老爷们屁股。我送的。没事，不是我怂。前2天公司台球赛，同事叫我暴力开球，结果球没打开，暴力的啄管的屁股。所以主管送了我个男友力极强的 PP 抱枕，让我以后打球别再瞄准他的屁股。但我仔细一想，这东西不应该用在他身上吗？专家说这个 PP 抱枕发挥了大作用，不怕后拉杆碰到别人不说，就是碰到了还能修复回来的加速度。可我有时候觉得吧，这台球技术不能全靠后拉的力度。最关键的是，后来我再去话剧厅的时候，他们一见我都带上了抱枕屁股。人没事千万别研究节电器，哪怕他说不管用活埋，他也别信。大空调开1天不掉1度电，这谁能不心动啊？可我到货之后就感觉有点不对劲儿。我按照说明书记录用电量，插排，连接用电器，开机。不对吧？记录插上，连接开。我就这样反复试验了好几次，我确定我的操作没问题，产品宣传也没问题。他说的不掉1度电，是压根儿不让你用电。再还我下了。妈，我这个。我叫来了物业大哥帮我修电，他问我手里拿的什么东西，我说是节电器，他说这个物业不让用，给我没收了。可他刚走没半个小时，全小区停电了。小崽子，咱家公司空调这么省电，你有啥节电器？你COR 台节能开8小时，省40%，一年也省300多。万他万家抢先购，以旧换新，最高抵750，用得着你省啊？妈，你先进去洗，空调一会儿再吹着你。他不直吹呀！这不还是坑？我立刻就找店家开了视频，我说请你立刻活埋自己，但他却让我提供不省电的证据，还说送我一朵小花花让我别生气。然后第2天我就收到了一个，我就说这动静我怎么那么熟悉？这个夏天的游泳课我是实在喝不下去。前2天公司接了个海洋馆的拍摄，说让我负责，我说可以啊，我去网红探店是吗？你去网红当鱼。可我不会游泳啊！老板说没钱给我报班，让我在公司练练憋气就行。于是我就凑了一套陆上游泳练习器，就在公司练起来。我给你报班行吗？报完班我就后悔了，我以为这个腹肌帅哥会抱着我游的，结果这哥们给我当拖把涮了。起下起。来，上来喝。哎，忙起来了，满球了。你现在包包90，以后保证你孩子啊。走啊，婆娘！哎，水呢？女生还有
有比来姨妈更痛苦的事儿吗？有，2月没来，我都怀疑我是不是发烧了呀。我跟同事去拜访客户的路上，他说从网上刷到过一个不花钱的姨妈催更方法，就是去做夏天暴晒的石墩子。说完我俩刚好到客户楼下，反正等着也是等着，我就坐下尝试了一下，瞬间鸡皮疙瘩就起来了。我忍了一会儿，感觉屁股好像化了。客户下来接我们的时候，跟同事握完手就冲我来了。我刚想起身，接着就坐下了。不是屁股化，是我2月没来的姨妈。咱楼上有雪糕，咱上去聊呗。吃不了凉的，全聊。同事一下就懂了，接着把包里的小妮卫生护理旅行装塞给了我，说出差应急就靠它。卫生巾是加长款，量大也不怕。怕啥呀？没啥，您先上去。6片卫生巾加1条安睡裤，一整天的安全感都拉满了。轻薄透气，还可以重新密封，干净卫生，还有医护级认证，敏敏机也不怕。这以后就得放包里备着。有了开门红的好兆头，项目也顺利拿下。可客户送我们下楼的时候，门口被一群人围了起来。我好奇过去一看，我刚才做的石墩子被拉上警戒线了。完了，我把机油加到了玻璃水里，该怎么办？今天老板让我开车去接客户，一上车发现车辆报警说没机油了。我按照网上查的，费劲把车间盖打开，把1瓶机油倒了进去。可我一上路又报警了，我一紧张不小心打开了雨刷才拧。我把机油加到玻璃水里了。因为机油模糊了我的视线，我就把车停在了路边，选择了我更擅长的交通工具去接客户。因为我骑车带人没有经验，车把都晃出虚影了。于是，在一个过弯的时候，等会儿我先把车扶起来。这给我摔了，开车咋摔的？错车了。老板说送客户的时候必须按公司的最高规格，让我把公司的 G18开出来，别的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 MPV 只有 G18和其他，这颜值确实惊艳。哇塞，还有冰箱呢！你上后边坐一下。没事，我坐，后边和G28排一样舒服。平常出门只坐G28，我最亮眼。坐这车好像把老板的办公室搬进来了。我要开他接客户就没这事儿，可老板办到一个急刹把车停下了。刘二姑，这是咱公司车吗？啊？你说这个小桌板写个辞职报告是不是很方便？